哦啊，稀巴！你把别个嘴还稀了，第二天要吃韩餐咋办呢？我在改口嘛。这不简单，就是烤肉。烤肉哪不能吃嘛？沈阳开了3种连店，而且肉不一样，还有朝鲜族菜。朝鲜族的菜，那官儿要上一下喽。走噻。吃完就跟我走。朝鲜族菜啊，在哪儿买他那个朝鲜族菜？你在看肉，在这儿朝鲜族菜品里面看到没有？哦，明太鱼，还有那个朝鲜族大酱豆腐汤、朝鲜族牛肉海带汤啊这些。哎，看到可以的嘛。老板儿啊，来了。哎，你们那个朝鲜族特色一样给我来一个。好的。哎，听得懂不？我的普通话。要的。哎呀，听得懂还是可以啊。你这个普通话太普通了，知道不？可以，一样来一个赏一下他们的朝鲜族菜。这是他们的蘸子，但是好奇怪，为啥子要加冰呢？后头碎冰冰。那是沈阳麻酱碟，里面加的是糖。糖。咋可能给你加冰？好日的。它真的很像那种剁碎了的冰，一滴点一滴点在后头。我就在想，这样子后头咋个会去给你加冰？来，姐妹儿，香煎明太鱼，给你们看哈。啊，好香哦，真的好香哦，闻到那个海椒那种香气。好香哦。但是朝鲜菜它有这么多海椒吗？它那海椒是香，不像我们这边海椒辣。哦，它不辣是吧？哎，它这边就是海椒、芝麻还有那孜然。好香哦，尝一下。好酥哦，它是干酥。但不油，吃进去又吃到鱼的那种香味、鲜味，但是跟我们这边的活鱼又完全不一样，这个口感。明太鱼就是海鱼的嘛，它是鱼干儿，你煎之前呢要稍微泡发一下，然后再来煎。它这个味道，我跟你们说，还有点像啥子？有一点点像以前的那种炸带鱼的香味儿。带鱼也是海鱼的嘛。对啊，朝鲜那边下八加一是不是就用这个项目是吧？好像是，嘎。还有一个是啥子啊？手撕拌的那个明太鱼。我点了。我等会尝一下。这是他们的那个特色牛肉，这是老肥肉，这个是上脑，这个是内条，晓得吗？它这个哈跟我们成都这边有啥区别嘛？就是我在目前看起来，就是它的那个白色的脂肪部分要多点儿，是不是？是的。有啥区别呢？都是黄牛肉，四川的黄牛哈，它偏瘦一些，一般就是炖的呀、卤的呀、灯影牛丝啊这些，吃嚼劲、吃口感。哦，对对对。他们这个牛肉不一样，他们那边冷，冬天叫冷，他说牛肉储存的脂肪多。所以说你看嘛，它里面哈脂肪部分哈就是一片一片的，你在卡到里面。还有一个呢，主要吃的香，它这个。它那个奶香味更足，口感上呢就要更软糯一些。哎，我感觉想象得到哈，它这个吃起来应该会更润一点那种肉感，嘎。真的，香感有个，你喜欢吃香的了吗？啊，对呀。来噻，动手。整。烤成这种焦焦的边边上，晓得不？尝一下，裹的是麻酱。虽然吃麻酱吃得少。哎，芝麻酱好香哦！它不光是芝麻酱，它芝麻酱里面配了点那个花生酱。啊，有点。你们敢不敢信？这个牛肉我吃出了啥子感觉？烘焙，然后坚果，好好吃。明白？还有焦香吃到没有嘛？知道了，它跟我们这边烤肉味道完全不一样，但是很香，真的很香。牛肉的这个奶香也特别早激发出来了。我们这边牛肉主要是有点瘦，只有吃那种特定的部分哈，你才吃得到奶香味。你们看嘛。鸡肉纹理里面哈都是白色的脂肪，这种好巴适嘛。好吃！我真的一直以为像这种芝麻蘸的绝对会有点腻，但吃起点儿都不腻，真的就是香，纯香。它就不像我们不会打，这是老板自己打的，它里面就是花生、芝麻、香菜还有糖，所以说它调味道上面，一个是润，二个呢是去油腻，还提香。好的。我的肉好吃，好吃，特别好吃，烤出来了。继续。小妹儿，这个就不一样了啊！外脊筋没听过呢。里脊肉你晓得吗？它这个瘦的部分就是啥子啊？就是里脊肉啊。这儿有层白的透明的那种，看到没有？那是筋哦。这外面就是肥。那它口感上是3种嫩、香还有弹。你是迫不及待的。我要边流口水边听。朝鲜族打糕。这儿上头还是白糖哦。我说实话，四川人看到这个哈，就吐到就感觉会有点腻。尝一下。香甜不油腻。酥软，然后带的有那种，我觉得都有点像原先那种老式油糕的味道了，但是不得那么腻，不得那么油。那个外头这层是完全酥壳壳，然后带了白糖的甜香。然后它的白糖哈，它的白糖不像我们这边是偏粗，它偏细，它吃起来就入口即化，不像我们这边吃起来有沙感，很舒服，真的很舒服。但是打烤的好吃。这肯定不一样啊！他们是叫的啥子啊？雪花糖那种雪绵糖，晓得吗？我们这边就是白砂糖，它甜度没那么高，一沾嘴巴沾口水它就化了，就这么感觉。哎，你吃的太好重，好血食个。来嘛，这个肉就好了，这圈。刚也我说这个牛脊筋说的油爆爆的，那我就要好生告一下了。
他刚刚接受到我口腔，是它外头的那层肥膘烤焦了，然后爆汁儿了，那种口感有点像啥子哈？有点像以前的那个油汁儿，然后中间就是筋的那种弹劲儿，往后头走就是肉香。按理来说哈，成都人吃麻酱绝对会觉得腻的，但是它这个真的不腻。肯定不一样噻，东北的麻酱它主要是吃的是润和厚重的口感。成都这边麻酱哈，说实话呢，它油多些，吃到后头会有腻的感觉。朝鲜拌毛蚶，好有嚼劲哦。是那种感觉红油偏少，但是吃起来比较香。是吗？他就跟你乱说了，咋的？他没得红油，他的红油味道啥子啊？是他们炸的胡辣子味道。晓得吗？完全不像我们这边红油味道，拌出来就是红油香啊啥子。对，它只有点的味道，然后咸香的有口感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凉拌毛蚶嘎，它没得那个香煎明太鱼那么好吃。我觉得香煎明太鱼那个口感呀、味道啊都会更好一些。这个就是沈阳最具特色的老肥瘦啊。小妹儿，老肥瘦不一样，你不要蘸，你就当空口吃。不蘸吗？不蘸，你空口吃嘛，相信我。哎呦，好看。还有底味吗？马肯定是马肉的，肯定是底味嘛，因为老肥肉哈，它是马个底味的这个，晓得吗？它里面就有那个淡淡的那种咸味、咸香味，晓得吗？它那个肥肉多，所以油脂香更香，对嘛？你再蘸起吃，完全感觉又不一样了。我还是觉得蘸起吃更好吃，因为我觉得他们那个蘸的真的很香，我好喜欢那个芝麻跟花生混合那种坚果香味哦。但是老豆片有一说一哈，这个必须码，因为它肥肉多，它就切得厚。你如果不码，你这样烤，那么肉会干柴，然后油脂不香，好的，晓得吗？今天感觉吃了一顿不一样的烤肉，但是很好吃。这是啥子呀？我觉得看起来很像那个拌胡萝卜、拌杂菜吗？板筋，牛板筋。哪儿有拌？哦，这儿。我吃出了以前小的时候吃辣条的味道，好香，好好吃，真的。那个牛板筋好有嚼劲，巨入味儿，好挂味儿哦。吃辣条，小时候有个零食就叫牛板筋。哦，对，好吃，我好喜欢。他们的这个菜哈，除了烤肉以外，上上来这些小菜其实全部都是下8加1的哦。在沈阳哈，金门一人包一件，猜到喝。我们吃的牛肉是沈阳的，我们吃的小菜哈，全是朝鲜族的。你像沈阳那边就有朝鲜族菜，而且沈阳哈其实离海也不远，他们那边海鲜也有。对，小妹肉也好了，我给你包一个沈阳的包菜。包菜，就是把肉包到菜里面吃，不一样。好嘛，主要是啥子啊？这个酱，大酱。生辣的，晓得吗？吃起就有脆感。你给我磕那么多蒜盘啊！尝一下，一进嘴巴，那个青椒蒜片那个辣气一下就往我脑壳上冲。我只放一片儿，我放了4片儿。这个酱有点安逸，一点点辣，但是吃到那种酱香很舒服。我们在外面吃的哈，这是啥子啊？韩式酱，这个是正儿八经资格的朝鲜族的酱。韩式酱哈，它是甜辣味儿，朝鲜族酱呢就是啥子啊？酱香味，还有它就是含辣味道，晓得吗？香煎明太鱼吃，我们那儿吃拌的。拌明太鱼嘛。它进嘴巴那个口感哈，是一丝一丝的纤维状，带滴点汁水，是因为拌的原因，是不是？拌的原因。还有一个哈，它这个整体味道是甜辣，它的香煎和拌的明太鱼各有千秋。本身明太鱼哈，在朝鲜族里面就是很有名气的一道菜。肉吃的差不多了，再喝下汤，朝鲜族的汤，牛肉汤。是吧？我就晓得你要说啥子。因为一说一下，这个汤进口非常的清口，有太大的那种清香。你吃韩式料理吃得多，是不是比韩国菜好吃多了？好吃，但是你说它具体香到哪儿哈？但我只觉得它吃起来就是那种口感和润感要舒服些。那边缺乏物质，油水不够，油气不够，肉也少。你看这个里面是肉都是大片大片的给你来，晓得吗？是。我跟你说的嘛，喝汤叫有油气。韩国的汤干歘歘的，干瘪瘪的，喝起就跟喝水两样的，好点好喝嘛，好炖不出肉香的嘛。对，这个很重要。网子来自发达国家，肉都吃不起2坨，晓得吗？有点像我们这些嘛，发展中国家猛去吃肉，是不是？但是朝鲜族菜好吃嘛，比那棒子国好吃哪儿去了？棒子国西瓜皮都要腌起吃，当泡菜吃，晓得吗？西瓜皮不是说西瓜皮，西瓜我们这边都是喂猪吃，晓得吗？吃完就跟我走，你把别个转稀了，我2天要吃韩餐咋办呢？我再改口嘛。